第67集，江岩点了点头，觉得也没有待下去的必要了，便率先下了楼。等江岩走后，林雨的脸色突然间沉了下来，眼中寒光四射，不带丝毫情感地扫了桌上一众人。为什么总是有那么多不知死活的东西非要想动我老婆呢？同样都是男人，林雨对于世新心里面那点小九九自然是了然于胸的。既然他们要喝酒，那我就陪他们喝个痛快咯。只不过没想到这些人这么不中用，没喝几杯就倒了。林雨走到孙峰的身边，左手抓着他的头发，把他的头拎起来，右手往他喉结上方的连泉穴猛地一按，孙峰顿时哇的一声吐了出来，胃液夹杂着酒精喷涌而出，一股难闻的味道弥漫开来。吐完之后，孙峰整个人清醒了些，林雨拽了把椅子在他旁边坐下，拿了根牙签拽过孙峰的手，在他的无名指的关冲穴上刺了刺，一股碧绿色的灵气顺着牙签沁入到了孙峰的体内。孙峰整个人立马变得清醒无比，看到林雨之后不由一愣，转头一看，发现于世新和一众下属已经全部醉倒，不由大吃一惊，冲着林雨说道：哎呀，嘉荣啊，你可真是好酒量啊，话还没说完，他立马惨叫一声，因为此刻林雨突然抓住他的手腕，来了一个180度的大转弯。孙锁，怎么说江岩也是你员工对吧？你这么做是不是有点不太地道啊？林雨冷声说道。轻点，嘉荣啊，轻点，疼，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呀。孙峰疼的此刻已经是满头大汗，林雨一脚将他身下的凳子踢开，孙峰一屁股坐在地上，再次惨叫一声。他的手一直被林雨攥在手里，巨大的撕扯力让他感觉自己这条手臂都要被折断了。现在懂了吗？嗯，你要是不懂的话，我可以再帮你回想回想。林雨的语气很轻，但分外寒冷，力如刀刃。哎呀，懂了，懂了。孙峰咬牙忍着痛，看样子林雨已经是猜到了怎么回事，所以他也没有隐瞒下去的必要，低声地恳求着：能不能先让我起来啊？他的心里面又惊又怕，不知道何家荣什么时候有这么厉害的身手，而且那种怯懦的性格也是一扫而光，现在这何家荣说话的态度和神情带有极大的压迫性，让他不寒而栗啊。甚至他有种错觉，仿佛现在坐在他对面的不是何家荣，而是另外一个人。林雨把他的手松开之后，他握着手腕重新站了起来，有些委屈地说道：呀，家荣啊，我也不想的，这么多年了，我对江岩怎么样你都看在眼里的，我什么时候亏待过他？可是这个死胖子非逼着我这么做，我也没辙呀。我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那个小诊所的药全都得靠他呀。所以你就为了利益卖了你自己的下属？林雨挑了挑眉头。哎呀，我于心何忍呢，就算你今天不来，我过会儿也要给你发短信的。孙峰摇头叹口气，接着掏出了手机递给了林雨。啊，你看，我短信都编辑好了。林雨接过来一看，发现孙峰确实是给自己编辑好了一条短信，而且还设置了定时发送。林雨这才知道自己错怪他了，他有些不好意思了。对不起啊，孙锁，我刚才下手有点重了。孙峰急忙摆摆手说没事。既然这件事情和你无关，那我担保肯定不会连累到你。但是于世新我可是不可能放过他的。你跟他接触这么久，你应该知道他一些黑料吧，希望你能够透露一些。林雨的话似乎是在商量，但是语气里却不容拒绝。
孙峰犹豫了一下，叹了口气说道：哎呀，其实啊，他的黑料很好查的，潜规则是女实习生收受红包做假账，加起来不下数百次了。但是他是副院长啊，权高位重，而且上面还有关系，就算有一两个人举报也根本办不倒他。有什么证据吗？证据？孙峰皱了皱眉头，想了想，接着恍然说道：那什么，他总是随身携带一部备用的手机，很多暗地里的交易啊，都是通过这部手机联系的，应该说是最有力的证据了。林宇立马去于世新身上搜了搜，发现他身上确实是有两部手机，林宇索性全都拿走。孙所，那他们我就麻烦你了。林宇拍了拍孙峰的肩膀，便直接走了。孙峰这才长长的松了口气儿，往桌子上一坐，发现自己的背后竟然已经是被冷汗湿透。下楼之后，林宇分别给三个人打了电话，一个是李浩明，作为医院内部员工，他是最容易搜集到于世新违法乱纪的证据的。第二个便是邓建斌，这个掌管青海市人民医院的上级部门，他是可以直接对其进行彻查的。第三个便是魏功勋，掌管执法部门，负责配合邓建斌将于世新拘捕并提起诉讼。这三个人对林宇那都是非常欣赏，接到电话之后一听事关重大，立马郑重地答应下来。你今晚上怎么这么能喝？往回家走的时候，江岩一边开车一边忍不住问道。林宇呢，习惯性地别过头去望着窗外。来之前我提防了一手，喝了点醒酒药。哦，今晚上谢谢你。江岩忍不住对他道了声谢，想起刚才饭桌上的林宇，竟然莫名的有些安心。如果不是他，今天晚上自己很有可能走都走不了吧。谢什么，我是老公啊。林宇转过头来笑呵呵地说道。老公，好生疏的称呼。江岩不由得有些恍惚，也不知道多久自己才能心甘情愿地喊出这个称呼啊。其实林宇对他做了这么多，换做其他的女人早就已经被感动了。但是江岩呢，之所以没有太大的感触，是因为自小何家荣就是宠着他，让着他，最好吃的都给他，最好玩的永远都留给他，给他养成了一种无论何家荣为他做什么那都是理所当然的心态。他也知道自己这样不对，但就是改不过来，起码一时半会儿改不过来，或许归根结底还是不爱吧。第二天一早，整个青海市医疗界发生了有史以来最大的一次地震。本集故事播讲完毕，请您继续收听下一集。